成大医学堂，好眠气舒畅。今天非常荣幸邀请到我们成大医院口腔医学部的萧凯元萧医师来这边跟我们聊聊打呼这个议题。我们都知道医学跟牙科学是两个不同领域的科学。打呼这件事情呢，同时涵盖了我们医学跟牙医这两个领域。那我们今天就来聊聊打呼这个议题吧。就像我一样就是常常会有打呼这样的现象。那究竟人为什么会打呼呢？所以王医师，您刚刚有讲到说您自己也有打呼对状况吼。其实打呼的话，它就是像我们吹口哨嘛，要怎么吹？是不是嘴巴要一个形状，让气流出去这样子？所以它其实是气道在通过某些点的时候，它可能有突然变狭窄，或是因为一些像我们一些组织震动造成的一些扰动所产生出来的声音这样子。对，那大概来讲，可以简单说有两个地方会产生声音啦。一个就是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嘛，舌头会放松，而且我们是躺着，所以那舌头往后倒呢，就会压住我们的呼吸道。那气流从那边出来的时候，因为突然变狭窄了，就像我们吹口哨的原理一样，就会产生出声音。那当然有些人他可能是像我们都感冒过嘛，感冒的时候鼻塞，那晚上呼吸声音就比较大。对，有些人是从鼻子，可能他鼻甲肥厚啊，然后鼻黏膜增生等等，或是里面有长一些瘤，会造成说他气流不顺。大概就是以这两个地方产出声音为主。那我们以前的观念都会觉得，好像是比较胖的人，或是脖子比较短的人，比较容易会有打呼的现象嘛。那像我自认也没有到太胖，但也会有打呼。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对啊，像王医师的标准身材，然后脸型看起来非常俊美，也很正常。对，但是因为我们从外观看只能够一个大概的感觉，但是实际上我们看不到，我们呼吸道内部里面它到底它的空间结构是怎么样。对，那像有些人其实他舌头比较肥大，那或者是说他牙齿排列比较不整齐，比较乱。或是牙弓狭窄，导致他舌头没有地方放，就只好往后面放嘛。那其实这个就是外观看起来，好像还好，可是后面的那个呼吸道还是会被塞住的原因。那另外有些人他不是每天都打呼，他其实是可能有喝酒，或者说他当天工作真的是太劳累，有些人说你太累了才会这样，所以因为那是我们肌肉的张力就是整个放松掉对，因为喝酒或是太劳累的关系，所以呢才会造成偶尔的打呼。OK。那如果民众有打呼这个问题大概要找哪一些科的医师去评估会比较恰当呢？大部分的病人呢，其实他会觉得这个声音是从鼻腔或者是从喉咽这边出来的，所以他们第一个首选想到会是耳鼻喉科医师。对，没错，耳鼻喉科医师因为他有一些像鼻镜啊，或者是内视镜，所以呢，他可以看到比较后方的结构。对，那不过呢，如果今天是没有找到耳鼻喉科医师的话，牙科医师也可以做一些初步的筛检，因为我们就是会看你口腔里面像刚刚提到的舌头或者是牙齿的排列，或是说其实我想大部分的医师如果有受过睡眠专科训练的话，他其实也可以透过一些问卷啊，或者是说简单的一些视觉评估上面就可以得到一个大概的概念。所以耳鼻喉科、牙科是主要可以看解剖原因的，那至于其他原因的话，只要睡眠专科医师应该是都可以。那打呼就打呼啊，打呼就是发出声音而已嘛。那实际会不会对身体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好，这个问题就是我觉得非常重要，因为大部分的民众就是只是认知到说有打呼这件事情。对啊，那有些人会觉得说，那可能影响到床伴嘛，那床伴可以接受，我也不一定要接受治疗，不然就分床睡嘛，对不对？分床或分房睡也有，对啊。但是实际上的话，他们常常会有的一些症状是包含说，他会打呼，他早上起来会觉得睡不饱。对，我明明已经睡了8、9个小时，是假日，可是早上起来还是会睡不饱，那甚至说注意力不集中或是头痛这种的，对吧？那其实这种就蛮危险。譬如说像我们高速公路上一些车祸，其实很多都是疲劳驾驶，对啊。那这些人他可能潜在就是说，要么就是他熬夜不睡，或者是说他睡了，可是他没有睡得很好的睡眠品质。对，那其实这个也是打呼隐含的一些生活的危机。那当然，至于健康上面，它对我们身体很多的器官啊，很多的慢性病，都会有影响，甚至是我们口腔也其实有蛮多疾病跟它有相关。这样子。
所以连打呼对口腔的部分也会有影响哦。是的，没错，因为我们打呼的病人啊，常常其实嘴巴会开开的睡觉啊，张口睡这样嘛，哈。对，会张口睡觉，因为其实你想让他的气流不顺的时候，那光靠鼻腔去吸入气体不够，所以嘴巴就要张开啊。那这个嘴巴一张开呢，完了，因为我们这个张口的时候啊，呼吸肌肉它常常在用力，会把我们的牙弓可能会挤得比较窄，所以有些人张口呼吸，其实他会看到他牙齿会乱乱的。那另外呢，因为嘴巴张开了，所以我们的口水就是会蒸发掉。那口水它其实有蛮多的功能，包含说它会有杀菌，然后它有清洁口腔的功能。那这个口水一旦没有或是减少的话，就会口臭，那甚至会有些人还有牙周病啊，牙周病就会变得比较严重，是以前俗称火气大这样子啦，哈。对。那如果有打呼这个状况，医生通常会用什么样的检查去确定说他有这个，比如说睡眠呼吸中止啦，或是一些夜间缺氧的状况呢？对，其实打呼它就是一个表征。那打呼的人他有没有进展到睡眠呼吸中止症？因为睡眠呼吸中止它又是另外的更严重的一个进程哈。对，那就必须要靠睡眠检查来看。那当然比较简单的话，打呼的声音其实是像海浪那样，可能就，对。可是如果真的睡眠呼吸中止的时候，它其实会有一段时间，它打呼之后，然后声音会突然静止，因为那可能整个气道都塞住了，完全没有气流通过，就没有声音，然后下一秒就。突然很大声，对。那其实这种就是有可能是有进展到睡眠呼吸中止，但是实际的诊断还是要做睡眠检查。那睡眠检查为什么很重要？为什么是我们的黄金准则？是因为它有贴脑波图，然后呢，它有贴心电图，然后它有在鼻腔这边有做气流的侦测，然后甚至说它有血氧机，所以你在晚上睡觉的时候，生理的一些变化，血压、血氧的变化，甚至是你呼吸几次，然后中间暂停多久，这些其实都会被记录，那它才可以形成一个比较准确的诊断。不过如果全身贴这么多的线，然后又要到医院来这样睡一个晚上，其实对病人来说其实是可能会很困难，对不对？对，很多病人其实来都说睡得不太好，因为他怕动的时候那个线会掉啊或者什么都很紧张。那也是因为这样子所以我们目前是在推展一些居家的检查。居家检查的话，它的检测仪器其实就比较简单一点点。那也有一些是说用过比较高科技的晶片啊，就贴一个小贴片，其实就可以去做检查。那不过这种的话，我们目前还是定调为说，它是做一个比较快速简单的筛检。就当你还在犹豫说我到底要不要去医院去睡一觉的话，你可以先做这个简单的检查。那如果检测出来说，好像你是高危险群，你再来决定说是不是来医院来睡。那如果真的确定有就是打呼，甚至有睡眠呼吸中止的状况，大概有什么样子的治疗方式啊？一般来讲，我们可以先粗分为手术跟非手术啦。早期我们都会先以戴呼吸器为治疗方式，因为呼吸器其实它是非常有效，因为它可以针对你的阻塞程度，然后去及时做调整。譬如说，我现在打了一些气进去，发现你的气道还是塞的，我就会打更多的气进去，它那个气压会增加，然后直到你的呼吸道被打通畅开为止。不过呼吸器的缺点就是说，第一个就是你要带的那台机器，所以说如果你是常常需要出国或是去，像现在大家很喜欢 outdoor 嘛，你露营啊，对啊，你可能带一台机器去露营，对啊，然后你一定要在接有电源的地方，那可能吃你车子的电也没办法吃很久，对，那所以。然后再加上就是戴着，有些病人会觉得不习惯，好像被一个东西闷住的感觉嘛。戴口罩都不舒服了，你要戴面罩，对不对？对啊。所以后来的话，就是有开发出很多新的治疗模式。那像我们牙科的话，就有发展这个，那你拿一个？好，这个是我们的牙齿的模型啊。我们先做传统硬模，然后我们在上面再去做2块板子。可以把它拿下来看看。那因为它这是客制化的，好，那这个东西的话，上下各一片。那一开始是分开的嘛，那我们请病人戴在嘴巴里面。如果说他原本咬的是下巴比较后缩的这种呼吸道塞住的类型，那我们就是叫他简单做一个动作，就是把下巴往前凸，就是模仿厚道的人的那个样子，下巴往前凸，
前凸之后呢，我们再把它上下这两片粘在一起。那以后他只要带着这个东西，他下巴就是自然被拉在前面。就想让他睡觉的时候，他的这个舌头就会因为下巴往前，舌头往前，所以呼吸道就打开了。对，那现在的话，其实我们就比较少用硬模，我们就直接用口腔的扫描，比较新的一些科技，然后直接去列印出来，3D 列印出这样的东西。对，所以它就变得很简便，然后你一个小盒子就放着，你要出国还是去旅行，其实都很方便。对啊，那当然它的首选的病人应该是不要太严重啦，可能轻度或中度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来做，但是特殊的情况，其实重度的病人也是会有蛮好的疗效。那今天很谢谢肖医师精彩的分享，好，那我们成大医学堂下次再见喽，拜拜，拜拜。那你会想来做吗？你听完会想来做吗？好像应该要去跟你评估一下呢。